出目标是否看到4.6米。自己。此次实弹射击，对射击精度影响最大的是多变的风向。由于这里处于山谷风口，时常会在炮弹出膛后改变风向，从而导致炮弹飞行的轨迹产生偏差。就是扣扳机的时候。 此次射击将目标设置在超远距离，主要是为了提升弹道火箭班在极端环境下的装备操作能力，提高在远距离的击中目标的精准度，同时让反坦克火箭班在各种条件下都能实现对目标的精确打击。